越短哦，你夹的就越紧。啊，这理论上要用精工车床精工5钱戳破。所以这个你不要伸出来太长哦。假设我要锯，因为我怕大家会锯到他的桌子，他们一定会锯到。这也是军事最在意的事情。对，所以呢，那这样我们就伸出来大概8公分，这样大概8公分的有。我是锯6公分或5公分，就避开了，这样比较安全。不要锯到宝贵的这个桌子。我的桌子我是无所谓让学生去比。那还是画一个线做的，有一个哥本伸进去。然后因为这边很贴桌子所以我就这样抓。你的转出来，看好。对。如果锯会粘住各位老师可以涂粉笔粉笔。这张。中间那个切开里面然后这边也可以平面的这也是一样可以涂蜡笔，那个粉笔涂蜡也可以蜡或粉笔都可以。那这边就一下子而已所以都不用做很久就很漂亮的端面。我都是1、2秒而已步骤2是这样。就夹着，你要裹中间。没有，先攻牙，步骤2我们要做个螺纹在上面。比较快的方式是在车床上做但是这边做精工比较不方便，所以我带这个，这叫螺丝模另外一种东西叫螺丝弓大家看到它的形状就会知道是怎么做怎么用。螺丝模是做外螺纹螺丝弓是长这样，是做内螺纹所以这是内螺纹，这个叫 N10 乘 1.5，1.5是每一个齿的距离1.5 mm，N10 是外径10 mm， 螺距1.5 mm， 所以这叫 N10 乘 1.5， 这个是弓内螺纹，这个是做外螺纹。各位老师注意看它有一边有倒角。一边没有倒角，你要从有倒角的那边进去，比较容易进去。然后尽量拉这个垂直，尽量其实你弓挤牙它就会自动垂直一开始你不用退，一开始不用退，至少弓个1、2圈再开始要退，这夹不住，这要夹紧一点弓个1、2圈再退。那各位老师会发现，退的时候你的铝屑就会断掉，所以为什么要退？就是让它断掉，不能让它连续。这种操作还是在精工5钱比较那个夹得住。被嫌我没有精工5钱，我没有嫌，买，我就来精工来赚一点那个私房钱都不要钱，有什么就用什么。各位老师只要弓挤牙就好，不用做很多。我觉得不是5钱问题是这块这块太软，那个是为了夹这边就可以。那这是步骤2